观察的下一个层级都是显微镜下才看得到的，然后到时候啊，到时候我会在专门会再提醒一次，因为拿到肾脏之后，一定还是得先认那个管子，所以刚刚讲的，起码这三条管子你要把那个输尿管先确定啊。那肾动脉应该不难，所以接下来你找到肾动脉之后啊，会给你一个那个大号的那个注射针筒，然后不用接上那个针。啊，只要那个一定要那个注射筒那个前面那一段啊，要接上那个针的那个地方啊，然后里面呢，我们就这个预先就是灌一些是装那个墨汁，那你就把那个注射针筒套到那个肾动脉上面去啊，然后接下来呢，就把那个注射针筒加压，把那个墨汁直接打进去啊，那就看那个肾脏的表面，很快的就会出现黑色的斑点，okay， 所以这一度呢。大概会像这样子，就是你会把那个血液啊，就直接一口气打到这边来。肾，什么？还要化？哎，它已经破开了，所以在这里了。留着啊，剩多一颗也没什么坏处。好，一般来讲，淋动脉接上注射针筒，墨汁一打进去之后啊。假设那个加压的力道还够强的话，那个肾脏表面呢，随即浮现很多那个墨汁啊，那个黑色的斑点。然后接下来你再把那个肾脏呢，就是那个类似那个豆子剥开有没有？看到两片紫叶的那个方向啊，从这个方向一切开之后，好，就会看到其实不是只有表面有，它是在哪里？它是在那个整个皮质当中。都会有很明显的黑色的斑点，就是你第一时间呢，利用循环系统的管线，然后墨汁打进去之后呢，会在有个地方那个墨汁会有一点阻塞，堆积，这个地方是整个循环系统第一个会出现的威胁管网，那我们把这个构造叫做肾。把这个构造叫做肾丝球，那肾丝球基本上呢，它是第一组微血管。这组微血管网呢，它揪成一团，很像那个藤编的那种球。好，那在显微镜底下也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就是有一个大约是圆形的轮廓，球形的轮廓，它这个管线会比较密集。所以这地方。我们就把它称叫肾丝球，或者叫肾小球。然后接下来，那肾丝球呢，会被肾脏自己的管线的起点呢，整个打包。所以把那个肾丝球打包这个构造，我们就称为叫做包食囊。OK， 微血管只有一层管壁的细胞，然后包食囊也是。那包食囊呢？把肾丝球包起来之后，这边呢其实是整个液体流动的起点。好，之后它会去接一段弯弯曲曲的管线，几公分长。这段呢，我们称为叫做这段我们称为叫禁区小管。那禁区小管延伸几公分都会在皮质出现，然后接下来呢，它会开始转向，转到哪边去呢？如果画一个参考点的话，这边这一条界线以上是皮质 ，OK， 然后以下是髓质。
所以进去小板在皮脂这边绕来绕去绕了几公分之后，接下来呢，它会转向转到哪里去呢？从皮脂开始转往这个髓质，然后接下来呢，管径会稍微缩小一些，然后深入到髓质之后呢，会来一个回转，就像一个回纹针一样，然后再转回来之后呢，又再度回到皮脂，一回到皮脂呢，那个管径又开始变宽一点点，然后又开始弯弯曲曲，然后之后它会去接，之后他会去接一条大一点的管子，叫做集尿管。那因为通常一条集尿管可以接很多个这个禁区，这一段大转弯叫做亨氏环。然后之后的，在回来之后的弯曲的这一段叫做圆曲小管。OK， 这三段进去亨氏环加圆曲合称为叫做肾小管。好，所以肾小管之后都会去接集尿管，而一条集尿管可以同时接很多肾小管。好，所以如果把集尿管排除在外的话，我们发现肾脏的组织当中，这个会重复飞打非常多次，那个肾丝球被包肾囊包起来，包肾囊后面接着肾小管，会一再反复出现这个构造。所以呢，我们就把肾脏的构造跟机能的单位定义在这个地方，叫做肾源。所以肾源就包括三个关键的组成，就是肾丝球，然后肾丝球被包肾囊包起来，包肾囊之后去接肾小管，然后你可以再把肾小管分段讨论，就是禁区、亨氏环跟圆区，所以肾源代表的是肾脏的组成的构造单元，也是它将来这个生理机能的运作的基本单元。所以叫肾源。好，那因为集尿管可以同时接很多个肾小管，所以肾源就不含这个部分的。那集尿管因为这个管子会越来越宽，它是比较大的管子，所以回到刚刚配合这个肉眼可以看到的部分，那个肾锥体为什么它那个在靠近那个肾盂这个地方颜色会变得比较白一点？就是因为这边的话，就是肾锥体这个地方主要就是集尿管集中处。那旁边那种像肾柱啊、皮脂这个地方，就是主要就是肾小管跟周围的循环系统的管线互相纠结在一起的地方。这样 OK 吗？好，然后肾小管有两种可能性，一种是它那个禁区绕一绕之后呢，然后会有一个非常明显的长度的亨氏环，然后深入到髓质，然后再回来。那还有一些那个肾源，我们发现它的肾小管呢，它的亨氏环非常短，就是禁区结束之后呢，在靠近皮脂要结束这个地方，马上就转回来了，所以你看那个254左边那个，它取了一小块的这个肾脏的部分，左边呢是一个比较有长度的亨氏环，那个亨氏环是会深入髓质的，我们就把它叫做近髓质肾源。那右边呢有一组，就是它亨氏环非常短，直到皮脂结束的地方马上就转回来的，那我们就把它叫做皮脂肾源。因为你去看那个肾脏因为外观的轮廓这边这个空间比较大，所以利用这种搭配方式，有些比较长，有些比较短，然后刚好把整个肾脏塞进去满满的，可以吗？好，那接下来有一个图不是那么容易画，肾丝球这个地方呢有一点特殊性，因为微血管之前接小动脉是没有问题，好，所以这边是小动脉。那我们就把那个要进入肾丝球的这一段的小动脉叫做入球小动脉。可是等到肾丝球出去之后，按一般的正常的设计，就是循环系统的设计，这个微血管往一头接小动脉，另外一头应该是接小静脉，结果没有，它出去之后还是动脉，所以出去之后我们就把它叫做出球小动脉。所以肾丝球是一个特殊的微血管，这是一般的肌肉内脏所没有的，一般的肌肉或内脏上面的微血管是落在小动脉跟小静脉之间，所以我们比较熟悉的那个微血管出现在哪里呢？
那等到出球小动脉出去之后，马上就会到那个肾小管的附近，所以它会在肾小管的附近形成我们比较熟悉的那种微血管啊。所以它出球小动脉出去，在肾那个肾小管的周围形成微血管网，等到血液再离开，那条才是小静脉啊。所以这边会有我们习惯的那种微血管网，所以等于是血液经过肾脏的这个组织当中，它总共要经过两次的微血管啊。依照血液的流动方向，第一次出现的微血管在哪里？在肾丝球。肾丝球本身就是第一个微血管，可是这个微血管网基本上是特例啊，因为它是在动脉的这一头。如果没有一个概括来看的话，这是正常的微血管。我现在是在动脉的这边呢，再额外多做一组微血管，所以整个血液流动过程当中，第一次微血管，第二次微血管。啊，所以第二次微血管是一般的啊，就是我们习惯看到的那种。好，所以这里有两个微血管的这个特性。然后接下来255页那个地方有一个放大的图啊，这是我们上次有提到的，所以在这地方稍微再提一下。所以两个微血管当然因为是为了配合它的运作的需求，可是接下来它入球、出球之后，到了这个地方，你现在看应该认得出哪边是血管，哪边是肾小管。你现在看亨氏环，因为这个地方特别明显。按照这个整个设计面来说的话，这个啊，在肾丝球跟包室囊这边呢，到时候会有液体渗出，所以紧接着包室囊收集到一些液体之后，这些液体就会流到禁区。好，然后呢，开始流往亨氏环。那你现在在看那个亨氏环旁边的微血管，血液的流动方向是什么方向？看这一段，亨氏环要绕回来的时候，血液却是往下。啊。亨氏环要往下走的时候，里面的液体是向下，可是它旁边的血液流动方向却是向上，对吧？好，所以这个地方也有一个我们在鱼的鳃上面看到那个设计，鳃板上面的血液的流动方向跟水流是逆向的，有没有？这地方也是。所以逆流交换的设计里面呢，就是这两个很重要的例子，一个就是鳃板上面。鱼的鳃在做气体交换的时候，为了要稳定的让水跟血液之间有稳定的这个扩散速率啊，所以它设计的逆流交换。然后肾脏呢，在这个肾小管这边啊，它为了要让肾小管跟周围的这个微血管啊能够有稳定的物质的交换速率，所以它也设计了这个逆流交换啊。所以逆流交换基本上就是两个例子。好，所以，微细构造当中，这样的东西在肾脏内到底有多少呢？一般的说法，一颗肾脏呢，肾源的数量大概百万组。那右边这一颗，因为肾脏的体积比较小一点，所以一般的说法是右边这颗肾恐怕大概是90万到95万左右。那左边这一颗呢，大概是可以突破100万。大概是有一些数的写法是写110万。所以平均数的话大概是500万组。所以百万肾源，所以一组肾源1块钱，所以一颗肾100万。以前是这样算的，以前卖一颗肾大概100万，所以那个死小孩有没有？卖一颗肾只买到一个 iPad 的人，真的白痴。所以接下来就是肾源上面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呢？入球小动脉带来的血液，它势必，好，我们把血液循环系统从源头开始看。当初，下腔静脉带来了肝脏的血液，对不对？肝静脉从肝脏出来，对吧？然后所以从肝
肝脏出来的血液有一个重要的特性，就是它是潜江血，而潜江血那个是归呼吸系统的。然后呢，因为消化系统的关系，所以从肝静脉出来的血液，那个有机物的养分非常丰富，对不对？消化的关系嘛。好，然后可是你要想一件事情哦，可以理解哦，就是肝脏的血液透过肝静脉汇入下腔嘛，对不对？所以走这条路线回来的血液，到底可能会造成什么问题？它是潜江血。哦、但是它有机物的养分会非常丰富、哦、因为它接受的那个消化系统这个地方、哦、那个水溶性的养分，对不对？然后可是因为肝脏是解毒 的核心，对不对？然后所以这时候是不是很有可能会因为肝脏解毒的关系，它就把一些代谢废物，它没有办法处理的血红素它自己处理了，那、哦啊、其他东西呢，它就把它丢到血液里面去。好，所以现在走下腔进到回到那个右心房，然后右心室。然后去走肺循环，这条路上大概只能处理气体的问题，所以等到回来的时候，左心房、左心室、左心室再出去的时候，那个主动脉基本上它当然是充阳血，这没有问题，两份条件应该不错，对不对？啊、哦，这是体循环的重要啊、哦，可是这里面势必一定会有掺杂的一些很明显的代谢废物要处理。好，所以策略上是这样子，你没有办法让全身所有的细胞都第一时间把代谢废物送给肾脏。但是我们可以透过体循环的一个分流，啊，主动脉一个分支，然后呢，把血液带到肾脏里面去过滤，啊，所以血液过来之后呢，肾丝球到包肾囊这个地方，啊，它会先做一个血浆的滤出的动作，好，接下来，那滤出之后呢，在后面为什么需要这么长的管线？这一般都是用空间来换取那个作用的这个时间。哦、啊，所以之后在那个肾小管的地方开始去调节，然后这个成分，好，所以如果从这个架构来看的话呢，整个包室囊当中到底发生什么事？肾小管到底发生什么事？球跟出球小动脉，现在的问题是先看肾丝球这个地方的状况。一般在这个正常的微血管网之前是小动脉，经过微血管是单层细胞的厚度，然后之后是小静脉。那我们以前有提到这个地方其实会有一个非常大的血压的衰减，就会降很低，因为微血管的关系。好，那你看。这个动脉到尽头，然后经过的微血管到静脉这地方，然后血压呢可能可以掉个5毫米汞柱。那我现在在那个提前到前面一点点的小动脉，然后提早形成微血管网，然后之后又是动脉，所以对这个地方来说，它反映出来的血压的落差会更明显。好，所以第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就是需要这一种。入球小动脉跟出球小动脉之间形成一个血压的衰减，啊，这个血压的衰减的落差最好有个5到10毫米汞柱。OK， 我们要利用这个压力的落差来产生一个很重要的机制。肾丝球只有单层细胞的厚度，包室囊只有单层细胞的厚度。因为有一本生理学的书画的实在是非常的漂亮，用它一下。有两张图可以参考，一个是256页左手边那个包室囊对肾丝球的关系，那另外还有一个更简要的，如果大家还是不懂的话，260页那一张。好 ，OK， 血管自己应该要有一层血管壁，包室囊你把它当成是肾小管的进去小管的起点，好，所以它自己本来也应该要有一层细胞，但事实上这两边的细胞通通都是用相同的。
胚胎细胞的来源，所以事实上他们在发育的时候可以来招，就是你这样的话，微血管自己一层一层管壁，然后肾小管自己一层管壁，啊，那既然大家的细胞是同源，那干脆来这一招，要把两个细胞，然后呢交错叠起来，这样到时候有血浆的成分要出来，其实它只需要经过一次细胞壁就好，一次的细胞就好。好，那所以第一个优势是肾丝球到胞质囊这个地方，好，那只有一道障碍。然后呢，入球跟出球小动脉之间会有一个很明显的压力落差，而且这个压力落差很重要。好，利用这样的压力落差跟管壁的特性，所以呢，我们可以让里面的成分让血浆里面的成分呢有机会渗透出来，啊，这个过程我们就称为叫做过滤作用。好，发射的地方肾丝球到胞质囊这之间，那一般滤出来之后的东西，我们就可以直接称呼它叫做滤液。好。这样的过滤方式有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就是它只利用管壁的特性加上压力的条件，所以呢，这个过程是可以不用动到能量消耗的。但相对的缺点是什么？因为你现在过滤能够过滤出来，就取决于这道障碍的孔隙的大小。OK， 所以呢，它现在是只管大小不管好坏，这会导致一个问题。滤液当中，我们从两个层面来看，因为只管孔隙大小，哪一些东西正常情况比较滤不出来，因为太大，血球太大，所以不用考虑，在正常情况下，血球是跑不出来，所以这么大的不讨论之外，那它其他的血浆，因为你扣除掉血球，这是血浆的问题，所以血浆当中有没有什么东西正常情况滤不出来，就是血浆蛋白，蛋白的分子量有一点大。所以正常情况，血浆蛋白也不应该出现。OK， 那这样标准就比较明确了。那所以扣除掉血浆蛋白这么大的其他东西，比较会过滤出来的，像什么的？当然最多的应该就会是水分，对不对？水分会流失，然后接下来就是溶于水分的有机物当中，比如说像葡萄糖、氨基酸这种有机物的小分子，点点点，看看碱基脂质。这就有可能会被滤出来，然后接下来呢就是盐类，然后我们希望滤出来的什么？我们希望滤出来的尿素，看 OK 哈。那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比如说色素啊、药物这些。技巧省下的能量，可是会造成一个资源的损失。你现在呢，有大量的水分会流失，这是必然的。溶于水分当中这些有机物的养分，很多我们应该还是需要的电解质都会跟着流失，对不对？所以这样子当然不行。你等到血液浆出去之后，你平白的损失很多血浆当中的珍贵资源。所以这是过滤的一个坏处。另外，过滤有一个，天生上的一个瓶颈，因为它是利用压力的条件去过滤，所以一旦血浆、血液跟滤液之间的压力达成某一种平衡条件的时候，哪怕你血液当中还有一些东西，其实你是没有过滤干净的。所以你现在过滤出去的东西有一些是不能放任它继续往后流的，然后呢，血液当中又不见得真的清干净的，所以这些都是后续肾小管要处理的。所以肾小管要处理的部分就是，那好的东西我是不是应该要把它拿回来？好，那所以微血管就不画，这是肾小管旁边呢有搭配的微血管网。好，所以接下来呢，从禁区亨氏环，民主的目标哈，禁区亨氏环到园区，他们都会开始去做一件事情，赶快把我们真正有需要的，什么东西是有需要？葡萄糖氨基酸是消化系统处理了那么久才搞定的养分，对不对？所以像这种葡萄糖氨基酸，有机物的小分子，
原则上禁区小馆正序是蛋白质，在禁区小馆这个地方，你能做尽量做，最好100%通通都把它拿回来。好，所以这边的回收率接近100%，因为这些太重要了，它是养分，你都不能放任它流失。电解质可以依照我们身体的需求，因为我们常常在饮食当中，比如说钠会摄取过量等等，所以它的回收率就不用是一定要100%，就是有很大的调整的空间。所以盐类有一定的比例要拿回来，那比例是多少就很难讲，因为它取决我们身体的这个条件 ，OK 吗？好，所以接下来你看，当我把这些有用的小分子有机物、蛋白质、血浆蛋白，万一不小心跑进来了。纯粹是不小心，而不是因为就是有问题，也有可能啊。所以这个时候，只要这个地方可以回收，那都还算是正常。那你现在看哦，这是氯液，然后外面出来之后呢，你现在氯液的溶质被拿出来，而且是刻意的，因为这个地方是需要动到能量的。好，以主动运输的方式，我们刻意把氯液的溶质拿出来。紧接着水分就会有一个新的平衡方向是向外，所以这些东西要用到 ATP， 这个东西你想要用 ATP， 还记得吗？水分一定是被动运输，所以水分是跟着什么跑？水分是跟着渗透压的变换条件去跑，对不对？你现在把氯液的溶质拿出来，渗透压就发生改变，而这时候渗透压的发生方向是有利于外面渗透压提高，对不对？所以水分平衡方向是往外。所以水分是自然而然你就拿回来。你回收的溶质越多，那水分拿回来的就越多。好，然后到了亨氏环这个地方比较特别，亨氏环这边呢，它也可以去做这样的动作，就是把氯液里面的成分再拿回来。可是它的管壁的特性呢，有一点奇怪。亨氏环这边叫下降支，它只能拿水分，然后亨氏环的上升支只能拿钠离子，那氯离子一般会跟着钠离子跑，所以有时候会直接写氯化钠。所以这地方呢，大概可以再负担个1成多的比例。一般来讲，大部分的盐类跟水分在这边大概有70%，将近70%左右会被拿回来。有机物的话，一般的标准是接近100%。好，所以这边开始呢做微量的调整，相对比例比较低 ，OK， 拿一些水，拿一些钠，因为我们对钠离子的需求量通常蛮高的，但是也要看斟酌情况。到了最后远去的时候，几乎都已经是最后10%的回调了。做什么事情呢？比如说你现在呢还是需要多一点的盐分，然后比如说你现在呢还是需要多拿一些水分回来，那重要的物质大概在前面都已经处理过了。所以这些方向这些方向黄色箭头的，我们就把它称为叫做再吸收。从肾小管内把有用的东西、有用的物质，然后拿出来放回血液当中，所以这个方向叫做再吸收。好，可是接下来回到刚刚讲的一个比较方法上的盲点，你当初过滤的话是依照大小，利用压力的条件。所以血液当中的成分不见得能够全部过滤干净，所以呢，你还要再有一个机会，就是看看血液当中有没有不要的，那我们要把它送进来。好，所以这时候呢，有两个东西可能会从血液当中被清出来，比如说像氨、尿素这种。好，几个括号代表，如果你怕的话，把都写好了。像氨或者是尿素，这些可以被清出来。好，然后比如说，万一血液有太酸、脂质的话，不是一件容易清除的事情。如果你只是用过滤的方法，脂质那么小，这应该是很难完全清干净，对吧？清除到适合我们的血液的条件。好，所以像这种东西的话，一般就会被清出来。那接下来，通常到末端的这一段里面，比如说你现在可能还有一些色素，不管是天然的还是人工合成的，那个对我们来讲真的是不必要。好，然后很有可能还有一些那个药物要清除，不管它因为是过量，还是你真的已经不要了，或者它本身药物本身就是带了有毒的物质。
那所以我们现在把它清出去，然后呢，还要再去仔细微调一下，哎，血液的酸碱有没有问题？啊，然后呢，有没有那些尿素还剩余太多的？好，所以后面做的比例会越来越低。啊，通常最辛苦的还是哪一段？还是进去小管这段会比较忙碌一点。好，所以你把肾小管的滤液成分拿出来，叫做再吸收。那如果是把肾小管周围血液当中那些不要的，赶快趁着尿液形成之前，啊，能够清除，尽量清除，这个动作就叫做分泌作用。那分泌作用，因为你是刻意要把它丢进去，啊，所以这个地方当然也是有动到主动运输。啊，所以整个肾小管的运作当中呢，最明显能量有省下来的一个环节，就是在过滤肾丝球对胞质囊这个地方有省下的能量，啊，可是无法精准的，选择成分。啊，所以对于成分的选择，就是出现在尿液或回到血浆的成分，能够比较这个精准的选择，要靠谁？要靠肾小管。啊，透过两个作用，就是再吸收跟分泌作用。好，所以你看哦，再吸收是管内的东西拿出来回到血液当中，然后分泌呢是血液的东西把它丢到管子里面，所以分泌的方向会跟谁比较像？分泌的方向会跟肾丝球跟胞质囊这边比较像，对不对？啊，血液的东西拿出来，有没有？啊，把血液的东西，血液的东西拿到管子里面去。啊，所以过滤跟分泌的方向大概念上是相同的，但是这边是不需要消耗能量，这边是需要消耗能量，因为它是刻意，啊，把那些当初没有过滤干净的赶快丢进来。那顺着这个管子这样接接接接，等到它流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一般通常远区小管之后接上那个集尿管，这个地方的液体差不多就接近尿液。好，可是因为人体的水分调节真的是很复杂一件事情，万一你在排尿之前的这段期间身体还是有一些水分的变化呢，这个时候还有最后一个机会，我们可以赶快，啊，如果到时候水分缺乏，再多拿一些水分回来。然后呢，这里还有一个很古怪的一招，集尿管这个地方很有可能会把部分的尿素暂时性的拿回来。好，那因为没办法，因为已经没有筹码了。水分是跟着谁动？水分跟着溶脂动。所以等到集尿管的时候，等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就是通常已经差不多里面的成分是就是该排除了，对不对？所以如果你现在还想要把水分拿回来，你要去改变渗透压，只剩下什么筹码？尿素很多了，所以这时候会来一招，就是把尿素再吸收，然后带动水分再吸收回来。啊，不过你不用担心，到时候这个尿素会再重新再送回去。所以一般吃那个肾脏有没有朝那个腰子的时候，回到家里面，应该没有一个人是整颗腰子回来直接切片，然后下去炒。可以下次实验看看，因为就算你用了再多的老姜跟麻油，应该还是会散发出一股很诡异的气味，因为他做的这个动作会使得餐掉了。会使得哪里这边容易堆比较多的尿素，所以一般肾脏在处理的时候一定是把水质挖掉，所以吃那个脆脆的其实都是吃到皮质，没有人在吃水质的，所以如果够勇敢的话，肾脏不处理，直接表面洗一洗切片，下去炒，你就会发现有一股诡异的风味，就是是想尿素加热过啊的啊，要不要把它刮掉就没事了。OK， 所以整个血液的过滤、尿液的产生啊，就是走三道手续啊，过滤、再吸收跟分泌。那再吸收跟分泌通常都可以同时进行，你把东西拿出来跟把东西放进去，基本上这两件事不违背。
好，那反正都已经主动约束了，好，所以没有什么太特别冲突的地方。但是以工作的分配来说的话，禁区负担的最沉重，它负担大概60%到70%左右的物质的再吸收。那这边的话，大概是负担10%，这边也大概是负担10%左右。好，那剩余的最后5%大概会在这个地方完成。所以越是往后面，它的工作的负担其实会越来越轻。啊，所以前面这个环节啊，就是比较重要一点。好，那所以刚刚提到的，就是有时候可能会有意外，蛋白质不小心过滤出来啊，明明网子就是那么小，对不对？然后蛋白质那么大颗，它就是过不去啊。所以什么样的情况可能会硬是那个蛋白质被挤出去啊？有一种情况是你血压太高啊，比如说有一种情况呢，也就是啊，那个束带有没有？叫什么啊？是什么？肚皮溃开那个？这叫束带吗？束缚，叫束缚，腹部的缚，看什么？我看过了，好，那种宽宽的，然后可以把这边有没有？有人在瘦身用的那种，它就会把那个肚子捆紧。那个啊，你要捆紧之后，你的腹腔的内脏就全部受到挤压，所以这当然连带的也会影响到谁？肾脏。所以你想象你的胃肠啊，现在被框得紧紧的，然后那个肾脏呢，有一点硬硬脆脆的，然后所以肾脏就受到挤压，所以这时候这样的受到挤压压迫的情况之下，会导致这边的血压会比那个标准范围还要来得高，所以这时候就不小心就是压力过高的关系，那个网子其实没有真的变得很大，但是压力过高不小心就把蛋白质给挤出去，啊，不过因为一般禁区小管的功能如果正常，它会赶快帮你回收回来。那另外还有一个应该就听过了，那种感染发炎，感染发炎的时候，那个网子发炎，还记得吗？正肾上腺素跟组织胺会导致那个管壁的通透性增加，所以发炎的时候是那个网子的那个网目变得比较宽，所以这时候大的成分流失的可能性就比较高，所以一般肾脏发炎的时候，基本上那个尿蛋白的现象会比较明显。因为你现在是大量流失，所以这边呢，就算它能力再好，它也来不及回收，所以等到最后呢，这个地方就会出现尿蛋白，懂吗？哈，所以二的筛检尿液是一个判断疾病的一个重要的参考指标，但它不是全部，那起码有一些比较大型的症状的话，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方法，啊，所以如果要判断的话，一般来说，你看那个尿液筛检里面通常都是收集什么时候的尿。这一路走来也验过很多次，大部分都是清晨第一泡尿，对不对？啊，会比较明显一点。好，好吧，到这个地方先结束，其他的更好再解决。后面的时间给你们，怎么样？专心放在。